卑啊，来超度他们，来帮助他们啊。所以这位人听一听，哎，有道理。哎呀，我这样做好像错了，这个出家人这么庄严，那我可以听他的。那佛陀就告诉他，你如果要帮助你爸爸供养有道德在修行的人，帮助那个贫穷的人，你爸爸才会好，千万不要去杀羊，这样对你爸爸真的不好。那这个人有善根呢，听了以后就改变了以后，佛陀就回到精舍了。经过三个月，那位企业家哦，那位企业家来找佛陀，哎呀，你真是伟大的佛陀啊，来找过你，你说加持我以后身体变好了，生意好了，我老婆现在对我可好了，我要来谢谢你，谢谢你。那佛陀知道他因缘成熟了，进一步给他讲因果轮回业报的道理，跟他皈依三宝，所以他成为一个虔诚的佛教徒。这是佛教的经典里面说的第一个啊超度的故事的，超度祖先的故事。所以我的意思是说，各位，如果你真心的要孝顺你的父母，当然你孝顺父母得到功德最大的是你自己了。地藏经说的，你出十块钱替你爸爸做功德，你自己做得六分，爸爸才得一分啊，因为孝顺的功德嘛。所以那佛陀呢就告诉这个年轻人怎么做。所以我想我们今天大家就是这样做，怎么做，来念一下，以父母祖先冤亲债主名义，上供佛法僧三宝，下施六道有情，特别孤魂野鬼、地狱众生、被杀动物。那我简单的说，如果你真的要超度你父母祖先堕胎胎儿，那你要以他们的名义去做，做了以后又把这个功德回向，按照地藏经法界众生，那功德可大了。就像你以妈妈的名字100块，然后去帮助所有的老人院，再把这个功德回向所有老人都健康，请问你妈妈会不会非常健康啊？就是这个意思嘛，啊，所以你千万不要说，那我把功德回向法界众生，那功德不够用呢，我妈妈用不到了，错了，慈悲心的功德更大啊！你用100块替你妈妈做功德，回向给法界众生。众生无量无边，那这个100块就乘以无量无边了。然后你妈妈所得到的功德才叫无量无边啊！所以我们今天放大蒙山，这个大大就代表对无量无边的众生布施食物。那为什么要放蒙山呢？那这里面也有一个故事，所以我今天讲的这个故事各位都听过了，麻烦各位努力宣传嘛。像你们会讲马来话，又会讲什么潮州话、广东话、福建话，拢也要供，还会讲英文。那你应该努力的，像年轻人还会上啊网络各种脸书推广出去，因为你知道，那很多人不知道。所以我来这边，我看到几个新鲜面孔啊，我只好重播一次啊，这个录音带再讲一次啊，然后我们今天要做的这些事情。所以这个布施食物，有些人说不用了，师父就直接念地藏经、念阿弥陀佛就好了。这样好了，各位，中午不要吃饭，下午继续拜，你就跑掉了啊！这个众生正在受苦，他却饿得要死，你给他念多少经，回向回向，对他就不想来听，了解吗？但是如果你布施食物给他们，哇，好吃啊！就像刚刚我们远远来就看到做这么大的烟供啊。我们华人都知道啊，孤魂野鬼没办法直接吃那个东西的，它是吸它的味道而已啦。所以你把直接把这个食物呢化成，请佛菩萨加持，化成烟供，哇，那个味道，特别是魂木区那么多啊。我发觉拔都巴甲有个特点，就是魂木区多啊，走到哪里都是魂木，什么义山呢、啊，天主基督教一大堆呢、啊，啊，各种宗教都有。所以各位跟魂木有缘，想必搞不好你上辈子的魂木还在这边了 啊！而且我那天看报纸，我们把都巴甲也是宫庙最多的地方，到处都是摩都的给塔丢啊！因为这边华人多啊，喜欢拜拜拜拜。
但是拜拜呢，信仰要有智慧，不能光求啊。啊，佛菩萨不是做生意的，对不对？啊，我给你拜多一点，你对我好一点，那这样的就不是真正的因果。那我一定要按照佛教的方法。那佛是代表一个圆满的智慧者、慈悲者，那以最圆满的方法来做了。所以再听我讲一次，阿难是佛陀的侍者，那佛陀经常为他说法，他阿难也很精进。那有一天阿难听佛陀说法以后，在山洞里面思维，各位这很重要，我发现现在人不会进步是听完就算了。所以各位今天晚上回去你要家里打坐打坐，海涛法师说什么你要好好的思维，思维以后重要你就要去用，了解对不对？那你这个才叫闻思修，才会产生智慧，才会改变你自己了。所以阿难把佛陀听到的教法在洞里面好好的思维，但是他在思维的时候突然有一个鬼出现了。这个鬼出现的时候脸长得很难看，非常难看，那阿难吓坏了，他要跑掉以后，这个鬼就跟他说了，修行者你在三天就死了，而且死以后跟我一样，这个鬼叫咽口鬼，嘴巴会吐火，嘴巴一吐火就烧整个脸，所以叫咽口鬼。鬼很可怜的哦，170万年的寿命，天天在被火烧，只要肚子饿就冒火，只要走路关节就冒火，只要出太阳它就冒火，很可怜的。还有一个痛苦，像我们人烧会死，鬼怎么烧也烧不死，它就是痛，但是就是不会死。就像有人把你抓去烧，烧三天你还活着，你看多痛苦啊！所以他们天天在被烧，因为什么？过去是没有布施啊，连一杯水都不布施，很容易做恶鬼道。所以呢，这个咽口鬼说：“你三天以后跟我一样，哎呀，下恶鬼道被火烧。”因为很多出家人呢、啊，虽然精进修行啊，但他不布施了。布施是你们在家人的责任，我们不用布施，出家人被供养就好了，没福报啊。所以呢，这个恶鬼道就跟他说：“三天你就死，做恶鬼。”那阿难说：“那怎么办？”那这个鬼就说了：“哎呀，师父啊，如果你能够为我跟全天下这种可怜的恶鬼道，念一下供养三宝。等一下我们要做大供养啊，我们要替所有可怜特别恶鬼道大供养。你替我们供养所有佛法僧三宝，再来，你又用食物。”布施给所有的恶鬼道吃，如果你能够做到这个，三天以后你不会死。那阿难就紧张了，跳起来就赶快找佛陀了。他也紧张，怎么办？是真的我会死吗？然后佛陀就跟他说：“是啊，阿难，你的业报来了，三天以后你就要死了。那阿难就问：“那怎么办？那个鬼跟我讲了。”但是佛陀说：“阿难啊，那个不是鬼啊。”那是观音菩萨示现的面燃大士啊，故意要来救度你的。所以你只要按照他所讲的，供养所有三宝，布施所有恶鬼道，你不但三天不死，哎呀，随便你活到几寿几岁。所以阿难后来活到几岁？120岁，叫巨寿，120岁，啊，自动用神通火化，一点病都没有，巨寿阿难。所以但是阿难也很紧张啊，佛啊，我是个出家人，我没有钱，我怎么供养所有的恶鬼道，供养所有的佛菩萨呢？那佛就叫他，很简单的、啊、阿难，一点点食物，只要你有这种虔诚的心，为所有的恶鬼道众生，你只要念这个咒，叫辨识咒，供养三宝念21遍，供养天神念7遍啊，布施恶鬼道至少念3遍，它就可以化为无量无边。所以佛陀就讲了这一部经，也是我们今天要做供养的最主要念的咒语。各位念一次，来，那么萨瓦丹坦耶斗瓦勒兹底哄三不乃三不乃哄。考试一下，我来巴度巴下，我看至少10趟了。
会被辨识咒的举手，不会的到外面罚站，背完再进来。啊，各位，为什么不会背？不慈悲呀、啊！啊，因为你只想到我口袋有多少钱啊，你可能会背啊，啊，这个为众生呢，与我无关，啊，所以慈悲不够，所以各位一定要会背。那么早单单都人上不来，上不来哄，所以前面摆了这么多饭菜啊，啊，所以我们现在就要开始，大家用大慈大悲心为父母祖先堕胎胎儿。啊，为所有六道众生都像自己父母祖先胎儿一样。如果你今天自己没有带食物来啊，那等一下也很简单啊，他们主办单位已经买了很多食物啊，对不对？那你就用你的妈妈的名字出十块，对不对？爸爸出十块啊，往生者你家祖先有几个，一个人帮他出两块也没关系。因为最近人家供养我，我看到一叠都是一块的，这样。啊，马来西亚喜欢用一块的，我们人家大陆喜欢用一百的，啊，所以出大钱得大富，出小钱得小富，你自己决定吧，啊，所以我昨天一来我就交给我们啊丽华2400多块，哎，这个是马币哦，帮我买食物，啊，因为回向我所有祖先啊，对不对？冤亲债主啊。所以我的意思是说，你用你的关心的，比如说你腰痛，那你要用腰让你腰痛的冤亲债主替他出十块，好不好啊？啊，十块你可以分啊，你要自己想啊，一块点灯，一块供水，随便你，对不对？你想就好了，但是要做到，做到啊！所以佛陀就后来就流传在我们汉传佛教，就算出家人什么都没有，七颗米总有吧，对不对？七颗米什么都没有，几滴水总有吧，所以我们出家人每天至少七颗米一些水念辨识咒啊，就像各位刚刚来就先做一次了啊，这是最起码的。但是如果你要有福报，哪用七颗米，最好七碗饭啊。所以刚刚我跟我们餐厅老板说，哎呀，拜托拜托你啊，他跟我说，师父听说有人看到鬼，本来就有鬼，请你相信，只是你看得见看不见呢、啊，啊，有鬼有神呢、啊，存在的。打背公，打背公就是管这个的，啊，土地公，人死以后先要跟打背公报道的，啊，所以打背公也代表世间的福报。电视台的存在代表佛陀的教法及慈悲，让大众能够感受到。感谢各位收看生命电视台，也愿大家多护持生命电视台。护持账号：1996-5232，1996-5232，户名：生命文化基金会。大家好，我是交通部观光局局长张锡聪。防疫旅宿提供民众安心隔离与检疫的场所，请入住民众一起来配合防疫管理措施。入住防疫旅宿前，请主动出示居家检疫或居家隔离通知书。入住期间非紧急状况，请不要离开房间，并请自行清洁房内环境，将垃圾打包绑好后放置于房门外，不可要求防务人员入房打扫。提醒大家，入住期间如果需要协助，请以电话联系防疫旅宿人员，
避免直接接触，防范感染风险，请大家一起配合隔离检疫措施，团结面对疫情挑战，杜绝病毒扩散。马中插中的，等到他上的事儿开始了，对我说的，酒吧，上说这上这马中插中的，大中院的这咱俩在，家把这个开了，看我的啥去，啥上面钱挣那么多的，这马中插中的好像。是那天我也说，那个这里这里，我说就不要去他们去，干净的这里，中国就把他们去接到了院子，到我这儿干净的，这里把这里，拉上嘛，他们就讨论干净，讨得到了这里还好了，那种差着那叫干净不嘞？说上当时候干净了，这里这了，我的娘的，这里啥家也要的，啥家这个这里。六马一孙子，六个差价的别搞得了了，差价是吧？在这里，老板的了，怎么叫什么叫的？什么叫的？家里个大的的呢？让个六的了，南城的了，你们哪有的？这上中村的人呢？家外人哪有的有的？十里的人就往哪有的？这上中村的人了。大名的勇敢的叫做的，老了女的，人家也用不上去的的有的是，人家也用上去那是，虽然就我俺们这块了，这里这里，因为这些拿出来民众这边，他觉得的拿啥子的话，就我俺们这块了，这里啥出没让我就我这里送给有的是，这农村的这里是女的，啥子啥子意思啊？你们家的美女。这里一些干了叫叫人干了叫，或者什么嘛那什么这个托木啥子人啊送是，那这女的啊，人家也用个男的，你就见过他们些，这不管用是的，这里人家男的用个男的，这把刀的差的要也送，这得了，得了得了得了，这他们些，他们家里马着把的也是，这毕竟这玩意就嘛子，毕竟这玩意就我讲的了，当地的基本可把男的一个招标的。那个就买到了，所以呢，乔龙到我这儿来，上周村了这里，大部分干活的人干，这他们让人出不来的，这到这里是马大伯他们就到大马大你村了，这马大伯拿完的村上人是一日大官了，这是呢，这马大伯他们就大官的就是去就是就雇员们让人是吧？这是这里啥家他这里村不上周村。六个沙家，哪个哪？这里啊，沙几个家，这里差不多给你哪等人呢？这里另外也是这个这位，这里对了，到中国过来这里，那到中国用的是，到中国过来感染中国的，哪个沙不到，说到了沙出中国用的是，等你那里说过用的，这运气不到的沙几，他们这个哪个地方，他沙出中国地方用的是。去年就到这里，一人马着吧，那他靠这个街头就落不了几码的了。定金这玩意就花去，定金这玩意，但当地的定金可夸张，一平到了大把上去，搞他去看不拉手吧，六块药嘞，这他这，出多少定金了？上去高速公路弄着上去三百药是，对，高速公路弄的这六万人弄的，这高速公路药是，大大把大人家娘的药也是。大到马达娘的有话的这里，让个社会，晓得理解了这里，马达话他话也不好沟通的有的是，就是了这里，哈马话他这里在他们随机拉鸡巴的，这里让吃吧，老二个这里，咱们一定就多把的算成了，这里在他们让你们怎么吃的哩，马达话的老二个这把不是一他话也没。为了行动，我说吃的做饭吃的，再怕叫他哪里啥吃着，别在他们。马大伯身上芝麻色的去，这里看着啥着啥，这里提了头发，这里我们说把娃说的，说把的嘛，说把娃说的，很这是，一里这叫马着，他妈多半一里去，
在马这边打着打着马这边同样都可以的。我三级神经你同样都你就像同样都同样都可以的。他第一进去玩就玩去。说这什么进去他不行干的南京的玩都差的有点。这样老板就玩一遍。他进来可以马大把他别他玩的人。那么说我打他个都哇又不说我们看别的的。人家也用这话进来人家也用这话来送的。那就他就直接那么的哩，说不在他们那么看什么，那可以看下差不多的压起脖子，那玛萨瓦达他那那玛萨瓦达他那他人家也用这话起来的哩，哇哟比说嘛肯贝萨瓦他看二个的萨帕雷那，哎玛嘎嘎拉康说话怎么把这这。差点是出不了地方，这手机，东莞人家，东莞人安的是南京的，干了东莞人的话，这个这样的话，人家把这如果送过来，这个出不了地方，就哪怕看完，哪怕啥就不能看完，一日都得要的，一日这都得搞了，哪怕人家送南京的，要的，变成七八拉说，南京的要不要的，别那么说，卡拉就是做那样，普通部的最早部的，不能够拿走要的。对我说你妈的我的但是我是杀老族的人就到我的杀老族的杀了没有过的本来得到了差的这哪怕上去把哪个人去差的有把的另外一把洗的对对哪怕杀他们的人去差的有的马大不甚至一定有把他们的差的有将大的一个七八个但忙呢这里啥出不了嘛的哦没上出国去前面送卡拉康就呢哦在前面在啥阿的人就啥出国这些都你这用的这里或者你这样你这样这边打打击你打的银行这个的这这里的都涉及了这里没了马达尔的六层级他这里他到红了这里到过来了三级他这里然后一把了一把七八的给掐的要的这把要不叫我们看呗这种他这哪怕三级把他掐的要的这一点了，阿弥陀阿弥陀，跟那里哈啦哈啦红开的了。这啥时候多一点空间呀？送的就巴适，别人不知道我也没问题。再看一点了，谁也没问题。那多一点空间送的就巴适，第三那个地方，有的他就少见的看了，那是叫出去玩的。阿弥陀阿弥陀，跟那里哈啦哈啦红开的，这啥这个看了，匆匆的心不要的，别人。哦，上帝有的这个卡拉的，什么这他妈上帝的，你也到了这里，马个那马个我马那些的，吃的有的，要其他的，那些叫做什么叫，对，这开始了的，马多不是这上面，你们把对的这东西别给我也是，你们把这别那个，上出什么当地的一批个那个街头，你们把这个拍戏做个那种叫做了，你把这些就把那说，上把的你这个真做个要的，在那这里，在他这，啊，马大把他们就打过来的了，这里他们过来，阿边打过来的，哈那要的他们，那这叫做奴的呢，这里他们全部不奴的了，那他们出版的多啊，等于，通话的，日报的。要啊，咱们这块就是三中村解决的，三中村就到南京去打工要的，三中村就是解决要的，这个日子叫做七八千，我们可能，我们不知道，俺们到不知道的，哈那哈那，我们要几条的，日子叫做七八千，等于那马沙瓦打他那个的阿瓦罗那个的，我们上班了，上班了，好的了。到大地一定有把他们的这个都用这个错吧公民细胞了这些都用啊改革可以开始写下来开始查看过开始设备过过在那里银行机他们过来有的他们多次就三把他们把就是刚看过了的哦高升马上老朱加上卡里过了这种就叫做这种就叫做有老师老师要是他去罗出去三八堂他妈就去我打三八堂他那样但是你这些东西马上就逃过来了
온 자나 아와로 그때 남아사미다 사파리 나리비 삼바와 삼아야 마마니 들은 선다야 도라리 호우디 그래서 지금 랑 찌레즈라고 그래 사람과 찌레즈가 참아 삼지 요시 내가 참아가 와자 요시 이 칸 니 태민을 로만 로한 참아 쳐서 사초 사 되라고 저도 속으로 써서 왜 잡고 다 되라고 그래 kata karate kyaade chang sasa sasa pelege lozi tangche nongso de pamjar zuba meba thobar chochi zoya yoma chukate sarasa jesa tiri kuzo tiri lama sabita peda na trai chore trabita de maha sabaya soane tiri tsamage dadi nga jya khenche tabi shere o da karate bo te sachuk senere tuki chi za tiri tsamage gawate kubayin goyore 罗浪他们的那个王子的玩具我就考虑家里那么上面的不然那家里就是他们的什么呀说话罗浪他们的那个王子的玩具哦这都是可以的东西哦这都那么那个什么都大大说说个黑米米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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대라 대비지고 또 최소한 사제 탑재가 뭐가 뭐가 순남들 로또 쌈지 못 잡았더니 나파다 양반 요리 대비지고 또 요리 로브를 전남 차도 직공지 탑재라 그것도 롱조지 요리 대비지고 또 추지 이제 또 나대요 이제 그것도 로브를 전남이면 이제 니 요리 그것도 나들이 소주 사 사제 사제들이 라기를 가다 서졌더니 초파여지 라미랑들 라미터스 랑초베드네 초다초디 지용의 로중조든 라나상어라 라로 조바게데 다지 이용의 다고 니보 이용의 베로 도보치 보드나 도보치 보테게 야가 메도 방보여 도보테게 오 야가 이용의 정신 내가 제거를 이래 이제 쪽아 라미 체비 이듬해 라나상어라 로중반나지 다지 이지메 봐 로조야 요리 제대로 주바 하면 섭지 뭐 잡아 대다지 너 라도 로조가 취지 이제 돈데 예리 이마저 배 예리 이마저 배 지금 이 주바도 로버트 호조 로버트 주바 잘한 사람도 요리 제 주바에 뭐 하고니 그리지 이리메 봐 가래셔 그리 독탈도 이제 사제 니지 산 니지 산이 그리 니스메 비시 제들 그리 직당 더는 탈에 대가지 로직 도마들 오 니어 말이지 센터 시기 보고 사지생이 니어 말이지 니 매와 때렸더니 도마 로직 도마들 아 발 먹었잖아 쳐대 찍어봐서 이거 말이지 야 오 쳐대 찍으면 야도 치고 있다 그랬잖아 이제 도마 로직 쳐대 찍어봐서 이거 말이지 로직 도마 오 야도 나가서 뜬다 쳐봐 가사 가요 배도도 나가서 취자야 소소 나니 좀 봐다 데라 소바터 참아 초실에 참아 요래지 요라 도망 로체 로체 도마테 야고 하고 그래 제 하고 때 거의 취지지 또 이제 나 이 맞아 맞아 봐서 들이 데라 나도 삼바 또 다다 사촉선 대리치 벌써 답다 상지 탐지 그들이 그쪽으로 책임을 벌써 받았는지 취지지 또 없대로 돈 달면 이 맞아 봐 사제스 때 이 맞아 봐 대들 대지체 봐서도 취지에 따르면 땅 파고하는 주방 라미를 접고였지 파고하는 주방 생기는 배에서 돈을 가져서 대사 탑재자로 직접 칼들 말해봐 토방을 먼저 치우타고 닦고 요나지 오 토구 요나지 그때 나도 사도 아자 같이 본지 돈다 빼야 보리 대시 소문들이 들이 밀어 들이지 뭐 있지 생소 다 가족 사족 농사 돼. 가고 좋아.